Hello，大家好。昨天给大家分享的是转调档开关拆了，然后装不回去，装回去以后又不正确，导致只有冲击没有转就剩下2个功能，本来是3个功能。今天我讲的这台机是什么问题有转有转，本应该有转的功能它有了，但是呢，同样一个功能有转功能有冲击功能，它就少了冲击的功能我先装到上头给大家看一下这样插进去，这样拔出来，放回去，插进去转动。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本应该有转的功能，还有冲击的功能，它现在没有了。转头不会来回上去这个也算功能。不难昨天讲的是调档开关出现问题，调档开关跟里面的那个卡扣2个弹簧，它没有安装到弹簧中间。昨天讲的，今天讲的呢，我们讲的是这个中间的功能这个位置这个功能也是没有冲击还有那种声音，它是没有冲击。现在我转换一下镜头你如果说不明白的可以在抖音搜一下我电动工具修理生活纪实关注我，马上视频连线方式教你修复里面该换什么配件该要从哪里下手维修，视频方式教你。也可以就是说当时没回复你，你可以给我留言，我会及时回复你看我的视频西瓜在头条看到我的视频，我的名字也是一样的西瓜、头条、抖音3个官方平台都是一样的名字，电动工具修理生活纪实有长按3秒以上，强烈推荐如果有喜欢给我分享给你的朋友圈，但是你要分享的话，你也从头条帮我分享，直接是视频方式分享到你的朋友圈，感谢。西瓜留言弹幕给我刷几个弹幕666奥利给我精神小伙还有前方功能这个干嘛？我操，这下麻烦了，不能硬搬的，这种情况的话也可以转动也可以，千万不要硬搬。再看一下这个，多看一下镜头刚才我试了一下我猜就是大锤刚才我换了一个胶圈，这个胶圈也有问题，现在呢还有一个问题，现在怀疑可能是小锤，我要把这个拆掉，拆掉现在把这个把它拆出来。这种机子因为我知道它内部结构，所以我没有从内侧拆了因为它从前面可以拆掉，换小锤。可以拿掉1个、2个，总共有4个。它锁住4方套，3个、4个，我们这样就可以把4方套抽出来了。看下去那个里面的小锤烂没有转换一下，往低一点，大家看一下，看断了，里面还有一节小锤断了等一下我把断的那一节给大家看一下，断了3节小锤。现在把它更换一个小锤，找个小锤开始刚刚大家看到了拍了一张图片，这个呢我也不擦了，不会影响它的但是呢我们在组装，也就是这玩意断了，断成3节，1节、2节、3节，就这玩意断了给它换一个新的上去，这个插进去就可以了。插进去过后呢，它这个上面还有一个套，再打点黄油，然后套进去就可以了。上面还有一个减震垫也套进去，套进去以后，再把这个插进去，看到没有？这个孔要对准这个孔，我们到时候还要固定这个叫4方套，这个叫气缸，找孔孔可以打点黄油对准它的孔，一定要对准它的孔
这个固定的啊，每个孔有一个啊。快一点，卡住一个孔，其他就好装。这样我们在来回转动的时候，它不会掉，啊，朋友。那么全部装好了以后呢，我们开始上这个啊，弹簧，然后上面有一个铁片啊，然后这个大家装的时候应该因为这边的话有一个平面，然后弹出卡住，它就不会掉下来。OK， 这个厚的铁片啊，放进去，然后呢这个呢插进去，这个是卡住这个位置有个槽的啊，这个位置有个槽，这卡簧卡住这个位置。用1字螺丝刀往里面怼，它就卡住，很简单，这个很好卡的。用手按一下，按一下它就可以了。这样它就不会掉出来了。还有一个铁片在外围的，它是固定这个，然后放进去它就不会掉下来。小卡簧把这铁片固定住。那这款机子的话比较方便大家啊，当然有另外一款啊就不好弄了，要主气缸内侧有个卡簧，把它弄掉。前期的视频我有拍过啊，但是下次我再有机会我再拍一个给大家看一下。那按下来，啊够住 ，OK 了。现在啊，我们开始插入钻头试机，这个大家看一下啊，转动 ，OK， 转换一下镜头啊。现在看一下啊，看它有没有冲击啊，这个冲击功能啊，靠电机这边啊，它往上来回转，不会转。是不是？稍微中了，再打一下钢板，看一下。钢板都插出来了啊！哎，电钻啊，电钻功能，直接打电钻功能啊，它不会跳的啊。这个就是电钻功能啊，电钻功能明显的对比啊。现在是有冲击有电钻，有转有冲击，那钢板会跳起来啊，会跳往上跳。好了啊，自然机搞定了，没有冲击力，活塞、大锤、小锤啊。如果是其他功能都正常啊，也可以转，但是它没有冲击，就在轴底有个活塞啊，活塞有时候大锤跟活塞啊，等于是卡死了，里面没有油，粘在里面，然后大锤不动，卡在里面，有时候要更换啊。这个大家刚才我已经跟大家说了，活塞稍微有点弹出来，达到那个效果啊，力度会更好一点啊，也不是说没力度会更好一点。那今天呢，是吧？这个小锤要长长的，变成3节啊，3节断了3节。因为小锤呢，里面有朋友表示我们无法识别，所以把它拆出来，能看得到，大家已经看到了怎么拆怎么装啊。给大家一个借鉴啊，不懂的可以搜一下抖音啊，电动工具修理生活技师啊，电动工具修理生活技师啊，关注一下我啊，有什么问题你给我留言，我会及时回复你啊，实话实教你啊，怎样维修啊。这个已经弄好了，今天的这个视频呢，喜欢的友啊，可以帮忙分享一下啊，要想真的分享啊，视频方式可以分享给大家看的话，分享到朋友圈，在头条点分享，可以分享出去啊。你从西瓜、抖音它有那个什么码的，它不好分享，人家一般不点。最好的分享方式就是从头条给我分享出去啊。喜欢的友啊，给我弹幕是长按3秒以上啊，强烈推荐啊，弹幕关注。